设定和童年经历有关。我出生在1890年代的农村，那时的农村虽然贫瘠，但很有生气，很多东西都办得很好。那时的经历是我一生的记忆。我最开始的作品参考了老旧照片，照片里的时间感会让我想把自己过去乃至未来的幻想带入里面。最近的作品，我和外界加深记忆中更多的故事和细节，结合时的变异给我带来的思维变化，让画面有更多的故事性。